透析国策，逻辑成就财富。大家好，我是举荐。抱团的一个东西，其实在18年、19年、20年真正的话，国家也是鼓励的。因为什么？这样对整体的国资的一个稳定是起到很大的作用。特别是20年，应该说牛市的话，前期这样可以取到的话，平均有60-70%的一个利润，应该说在历史上牛市都未必能达到这个水平。所以在20年的整体基金的话，抱团是吃到大肉，这是肯定。但吃到大肉的时候呢，我们看得到一个非常现实的，因为吃到大肉，所以很多人就开始蜂拥而至。基金的话，很多基金的发行，特别是1季度，我们看到很多基金的发行都是什么？叫日光基，很激情的方向。你可以想象，投100万进去，才给你一个6-7万的一个比例，让你买到基金，这是什么样的一个逻辑？大家想一想，买的这些东西最终的什么核心？基金核心其实也是买股票，不能说他那个拿了基金是不买股票，几乎大部分的都是重仓还在股票里面，货币基金几乎很少买。所以这样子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明确的一个现实。举一个例子给大家听听。其实，在13年、14年，我们都能听到有几个例子，一个叫邵明恒，一个姜理军。这里面是农产品里面体现的资本运作的一个最核心的方法。然后在20年的时候，我还听到一个是在广西的某些村庄种的是金桔，一家人，整条村应该这样说，整条村种的都是他，因为觉得别人卖得很好，然后卖的30块、15块，觉得很赚钱，整条村都种起来了，然后甚至借贷，结果呢？在自媒体里面，特别是看他们哭的，为什么哭啊？家不成家，为什么？因为要找人工来除土，要拿钱来买化肥，自己家人垫的所有的人工进去的话，结果还是不够，自己还要出外打工，1年10来万还垫进去，看到他那些可怜的样子，我就觉得是。心里很心酸。这个例子我希望大家都听得懂。基金其实也一样，你可以想象，我们日光基这种情况下的话，他们买什么？一下子来了这么多钱，他们买什么？帮别人抬轿。你觉得如果说你是基金经理，你帮别人抬轿，你会吗？帮别人抬轿是别人赚大钱，自己呢赚一丢丢。所以很多基金呢，我们看得到，我们买的都是他们有老基金、有新基金，其实都是几乎同的一帮人嘛。所以他们能做的什么？能做的大部分都是回归来，还是买回自己的老基金。为什么？起码锅烂是自己的。自己的手里是肥水不流外人田，这是几乎他们的一个大部分的操作。但现实情况，我们看到很多东西是什么？去年卖的最好的是什么？赚的最多的是什么？白酒、官府。但现在这些回过头看，还能买吗？白酒除了大酒以外，其他我们可以明确说，它未来市场扩张的可能性大吗？人口是下降的，喝酒就这么多人，市场扩容很难很难。
小酒更不用说了，小酒剩下的是什么？真的，我可以想象，只能够让品牌的酒业占的份额越大，小酒越来越萎缩的。光伏更不用说，我们谈谈光伏。光伏实话讲，我们看到的话，去年买光伏的基本的基金都是赚大了，但现在你看看，如果现在买的话，光伏我们可以明确跟大家说啊，光伏是靠什么？靠国家补贴的，同志们，整体要靠国家补贴为主的，包括我们说顶级的一个企业，比亚迪，其实开始都是靠国家补贴的，现在生活好一点点而已。其他的光伏我们看得到，如果说年报出来，年报将近啊，年报出来，他拿什么来支撑他现在股价？拿什么来支撑？我们很明确的知道一个非常明确的知道一个东西是什么，包括我们说的酱油。酱油是什么？市场能扩容吗？能够像白酒一样还有沉淀吗？200-300块钱的股价，你可以想象，你投资进去可能真的是要100年都回不来的。按现在的那个什么那个毛利和盈利啊，利润来讲，也包括我们谈的那个什么那个花生油不点名那个是哪个那个什么花生油，没什么品牌辨识度，都是由花生榨出来的，工艺也差不了太多的，香味更不用说，都差不多。凭什么？我们一定要问问自己，凭什么？所以这种风险的话，如果将来的话出现的那个风险会大家想象不到。所以我们看到一个什么？国家里面出台一个政策，这政策的话可能大家不大知道，我读一下你听一下。一个是基金管理办法，成分股，他说的是成分股不能低于30个，单一成分证券权重不超过15%，且5大成分证券合计占比不能超过60%。这里面可以明确告诉大家，国家特别证券局已经明确的知道这种风险是太大了。原先的话，如果在底位的话，大家那个基金泡泡它可以，但是如果现在这种模式下去的话，很明确的跟大家说，又变为另外一个人东控。这种跌法的话，将来会很恐怖的，而且你参与的人多得不得了，人不只是一个小部分人，但是基金呢，公募基金呢，是大部分人。这种踩踏的话，未来会很恐怖。所以我说的，基金不是大家想象那样，哪个好我买哪个。我们一定要知道什么，就是说，不是说它好了，它未来还能不能好？所以我说的最核心东西在哪？切记，我们现在买股基金一定要知道它的买卖逻辑。所以今天最核心的跟大家讲的是基金它现在的风险。好，上会。